六亲来见证吼，啊，拄啊会当讲一只，啊，但是吼，阮拢会使讲，大家拢应该拢会当去看到的，会当听到的、看到的足多啦。啊，因为吼有一寡吼，阮就是讲感觉非常无助啦，就是讲吼，伊这个六亲见证了吼，事实讲起来吼，伊这个伊是石化工业嘛。俗话讲个，就是对这个讲叫做环境的影响啊，伊所生产的物件，会使讲就是啊，化学的物件嘛，一就是有毒啊，这就是这唔免讲，这嘛肯定的啦吼，肯定就是伊所生产出来物件是100%就是有毒的物件，但是有毒的物件，伊嘛是对咱台湾。经济嘛帮助足大个啦，因为伊所生产的物件是含咱日常的生活，拢袂当离开的，食衣住行娱乐拢包含在内，伊就是内底所生产的物件，就是生产这物件。啊，因为咱或许是啊，无受过什么款的。高等的教育啦，无像讲国外吼，会当讲亲像讲是大家都是大学的嘛，读大学啊。咱华是敢若敢若一个初中都还无毕业嘛，但是对这个啊非常的浅学啦吼啊，对这个种种方面的这个知识吼，拢完全拢还是很少啦啊。所以讲吼，有恁遮少年诶，讲来咧关心着阮地方诶，即个资讯吼，就是包括着讲吼，阮嘛是包括着伊诶环境，伊诶一寡，伊诶所制造出来诶一寡讲吼诶啊，一定会影响着地方，啊，即都已经摆伫眼前诶，即拢袂当否认诶啦吼，即会当拢会当看着诶，但是阮拢。未了乡，在乡民吼，真可怜啦，就是拢无受过高等的教育，足少的，足少。较早这是一个，阮这是一个风头水尾吼，北平是落水溪出海口，南平是这个叫做河尾溪，所以讲吼，伫这个吼环境吼，事实讲起来拢无受过着高等的教育，拢所以讲对一寡即、這个啊，即、這个一寡知识，一寡环保的知识，拢完全拢零啦。所以讲拢零啦。啊，伫即款情形下咧吼，啊有恁来咧关心吼，啊，阮表示真正欢迎啦吼。啊，即摆我来对即个讲吼，伫1986年吼。六亲本来是要伫迄个叫做立德吼，要伫立德遐要建厂，土伫迄个叫做啊，立泽吼，立泽，要伫1986年是，我所知影的是，本来是要伫立德啦吼。哦，立德。立德。啊，落尾1988年吼。即桃园观音啦，桃园即拢归因，因拢是因拢是反对啦吼，因两县市拢归反对，落尾才来咱分林，是1891年嘛，我会记是民国75年是伫。伫立德，讲要伫立德，民国77年伫观音，啊，落尾伊拢反对了，则民国7981，民国81年吼，81年才来分林的，啊，即马讲卖讲迄个西元几年的咯，讲。81年才来咱云林设厂，啊，迄阵要来的时是，我是拢有参加着迄个说明会，拢有说明会吼，拢来咧
来咧开一寡说明会，来咧讲一寡讲吼，后面的那这个石化工业足欠的，足欠的。咱台湾若无石化工业来设厂哦，若无来生产遮物件，咱台湾的经济会衰微，一定会无法当含别外国袂当竞争，咱会足凄惨的安尼。所以讲，迄阵我拢有咧，我就有咧参加，就有参加着每次的即个说明会，我所以了解，关心着地方。我迄阵我也无咧担任村长，无啥物。我迄阵是，就有咧，然后来开说明会，我拢会去参加。啊，听着讲吼，政府有即款情形，即款作物。啊，所以讲卖料，欢迎伊六亲来咱卖料设厂，啊，这是事实，这是事实。这我一只我拄只有一个先生咧甲我讲吼，恁卖料都欢迎伊来，对，阮卖料欢迎伊来，欢迎伊六亲来设厂，这是事实。啊，因为吼咱卖料这个所在卖料人吼，较等于讲吼，牺牲小我啦，完成大我，迄个精神。要伫我咧讲讲，毋是讲，即毋是讲，阮家己咧讲讲，事实嘛是安尼啦。事实是抱着迄个讲牺牲小我，完成大我迄个精神来欢迎伊六亲来咱庙寮设厂。所以讲伫迄阵吼，要讲起来讲，会使讲啊，经过多次的即个说明会，啊，乡民拢真正踊跃参加。啊嘛，赞成伫迄款情形下，所以讲当初时，敢若会晓讲一句话啦。我所会知影个就是讲会要求讲，啊，你若来做吼，阮做环保爱甲阮做好就好，环保做好上要紧，莫甲阮影响到阮啊乡民个身体健康、生命财产个问题，啊，这上重要嘛。王永庆讲一句话，我还阁会记实。王永庆、王董诶讲一句话，讲，阮要做诶决定要做到零污染啦。伊讲一句话，即老伙仔有讲一句，讲伊要做到零污染啦，要比讲国际标准阁较标准安尼啦。有讲一句话，所以讲哦，互人感觉讲，阮在老百姓嘛，感觉听了嘛，感觉真爽啦，嘛感觉讲，若安尼吼。啊，当然，咱就爱较欢迎啦，欢迎伊来啦。啊，即安，即是伫遮来吼。即马过来就是讲吼，伊伫民国81年就开始伫遐，就开始就伫即中间就开始就就筹备即个工课啦，吼，筹备即个工课啊，就开始就伊叫做会使讲吼。真正顺利啦，啊，就开始就落去讲哦，规划要安怎做，安怎做安尼。啊，迄阵吼，我是民国83年吼，我担任即村的村长，包括伊六亲的迄、那个，因就是拢是我村长咧管的，就是我即村的村民安尼，包括王永庆都在内安尼吼。啊，这是我会当来讲吼。啊，当初时会使讲嘛有一寡抗争的诚多啦，摕一寡村民吼，会使讲真啊，为着嘛有一寡内底嘛有一寡是较巧的吼，要讲头目者吼，伊就会要去啊，为着个人的利益去要争取伊个人的啊权益的问题。啊，借口来咧抗争的啦，嘛有啦。啊，一寡实实在在来咧抗争的，讲为着环境啦，为着咱的环保啦，在种种方面咱的权益啦、问题啦，嘛有啦，嘛有一寡这是拢是也有啦吼。所以讲，伫迄个中间的时候，我担任迄届村长，是处理着真侪疑难杂症吼。疑难杂症足多啦，吼！伫个过程个中间个时吼，会使讲吼，都
感觉要讲起来吼，就要讲起来讲，咱用真用心去帮助在处理一寡在即个六亲的即个失抢的工课吼，我感觉讲嘛，感觉心安理得啦。我感觉讲吼，都伫即个情形下吼，我嘛感觉讲啊，会当讲今仔日啊，要讲讲起来吼，我上任村长了后吼。因六亲的六亲的，因就派因的专员来甲我祝贺啦吼，新沙过来讲好处要给我，我拢甲伊写转啦。讲真侪好处要给我，我拢甲伊写转啦。我甲讲，我要为村民服务，安尼定我拢袂晓啥物，我袂晓做啥物，我拢袂晓做啥物。所以讲，伫迄款情形下咧，我感觉讲。伫即个过程啊，我感觉讲吼，会当讲安尼个时嘛，啊，我感觉讲非常荣幸啦吼，会当讲吼啊，人生吼，我是感觉讲会当讲伫即个过程个中间会当讲为政府做在做一寡代志，啊，为着地方做一寡代志，我嘛感觉足光荣个啦，会当讲安尼真正会当顺顺利利吼，会当安尼，但是吼。伫即个中间的时，我即摆过来讲即个讲吼，伊要建厂吼，当初时是，吼我拄则有甲恁说明过，讲伊伫外海为海提起来吼，为海提，啊然后则对外海抽沙入来造路的，伊敢若抽的沙量偌济呢？10,915立方公尺啦吼，等于就是嘉南到高雄吼373公里长的，嘉南到高雄的373公里长，啊，号做这号做八车道三楼高的沙梁，迄是确实不得了，会抽沙梁哦。干来起来囤伫个内底，围起来了后，才抽沙起来囤安尼。干来迄个港口就，迄个港口本来就一片的迄个吼做沙，就迄款吼做海波海平地呢。结果抽到24公尺深落去，你甲想啊？24公尺深啊？啊，抽到24公尺深，起来做港口安尼，迄个抽偌济啊？哦，所以讲吼，即个工程确实是会使讲，确实咱若真正甲伊钦佩吼，因为当爱做吼，确实嘛会讲讲，拢完全拢是会当讲吼，伫这中间的时，咱感觉讲真啊，大叔入侵吼，确实无简单，无简单啦吼。啊，过来就是讲吼，伊所抽起来囤的地拢总吼，讲是吼，要8公里长，4公里宽，啊，应该是要做3,200公顷嘛，对吧？3,200公顷，但是伊所写的是写写2,522公顷安尼啊。伊写是写安尼啊，吼！啊，伫这中间是咱不管伊偌济人都，反正都是8公里长，4公里宽。啊，伊设厂了后吼，伊会使讲吼，即个工程确实啊，拢总到目前1期到4期吼，已经开投资已经5,744亿啊，5,744亿，我所了解吼。伊是会使讲，即个是投资所投资的是5,744亿，伊还佫有准备要佫开一条要第五期的吼，2,800几亿落，要佫准备要佫扩大建厂吼，啊，这条是也无做啦吼，啊，有可能会做啦，因为吼，你内底伊。伊所做诶，伊即个工内底吼，对咱台湾确实贡献真大。
伊所生产的物件，鱼丝吼，鱼丝恁就知影，鱼丝这种物件吼，一种物件是咱食衣住行娱乐不可缺或缺的这东西，他们都是所制作出来的这鱼丝吼，包括咱的衫裤，咱的迄个做农。即、这个农药啦，即款哦做啥物油菜啦，啥物反正即款物件，就是拢就是即个鱼丝内底去提炼出来。所以讲对咱台湾是贡献确实真大。哦，即是咱恁应该有读过大学过，应该就了解即、这个啊，了解即、这个，比我较了解我。咱我学是干呐啊，读到初二尔。做俩，拢唔捌半项嘅作作啦，唔知影作作底是啊。我有过去一节中间的时，担任村长有过去因美国去参观因大叔迄个厂，伊完全是迄个朴素，从迄个拿刀摕来翕伫咱即个面料即个厂，完全是迄个朴素，咱台湾迄个朴素。完全是摕来合伫咱卖了，即个厂拄啊一模一样啦。迄阵招恁去美国偌济人，啊，只村村长拢有去，还是村民？村民啊，村长啦。村长去尔啦。村长去参观，去甲伊参观迄个厂。啊，人因做了确实，因美国确实，因的环保确实做了算是。你行到因内底入去吼。拢无闻到啥物味，包括迄个盐酸都无味。伫德州嘛吼，德州嘛。啊你大叔，你拄食恁，今日食对遐边仔过着，已经着闻到味啊。所以讲吼，完全因咱也是袂自信讲吼，也完全因也所以讲吼，也是做无够。即个环保，咱毋是讲咧甲伊批评，我是讲实实在在，咱家己看起来因也是做无够。因要，恁感觉真个较大个问题是安怎？有味啊，有啥物问题？安那？你讲有味嘛？有味啊！你讲有闻到味嘛？嘿，嘿，啊，佫有啥物？恁遮有啥物问题无？问题就是有，嘛是有迄个发生着公安事件，就是爆炸，有八发生爆炸吼，发生迄个火烧啦吼，啊，因个内底吼。伊会使讲吼，嘛是有发生着迄、那个啊公安事件啦，啊有发生，所以讲吼，伫这个中间的时候，阮遮北寮乡的乡民吼，确实生活伫这个所在，感觉讲我感觉讲真恐惧啦，非常恐惧，真的，民国83年是。开始建厂嘛，1983年开始建厂，啊，开始生产的是差不多87年左右，87年，我拄啊下任，拄啊第一任的，我就担任村长，拄啊下任，第一任拄啊87年，我就下任，爱开始就建厂，就开始咧生产啦。开始生产迄阵，要讲起来，即个中间的时拄啊好，到即马拄啊好，十五年啦，应该讲开始生产就十，开始生产量产吼，开始量产的时差不多有15年，即15年来吼，就开始。我是发现讲吼，阮即个庄仔头，啊，甲即个附近的即个着着癌症死亡的感觉，感觉加40%差不多40%出来，40%哦，40%就是讲吼，已经吼，我所感受到，这毋是凊彩黑白讲的。这是事实，有迄个数据，有数据的，就是讲吼，包括因入去内底上班的，
发现到癌症，照他走路的，无偌久就交起来，无偌久就交起来，敢若阮庄仔头就几来个啊，少年啊，少年啊，就少年啊，拢过少年的哦，毋是老的哦。头拄仔你讲着个，无一定是老的吼。无一定是老的，拢是少年的较侪哦。什么癌啊？肺癌啊？拢有啊，是安尼。肺癌，啊，口腔癌。哦肺癌、口腔癌、还有肝癌的，哦，这三种吼，肺癌啦吼，啊肝癌啊加口腔癌，嘿，口腔癌，那嘛足恐怖的。敢若阮即种的，就三个船长吼，三个船长转去啊。是哦。三个船长，两个少年的，一个老的，两个少年的，一个老的咧，两个比我较少岁。哦哦哦，少年是偌少年？再见了。少年是几岁？少年几岁？五四五十岁安尼吓。五十几岁？五十几岁。一个号做林昭明，一个号做柯金西，一个老伙仔，一个号做柯良时。这种啊，少年啊，还佫有一挂伫内底上班，无偌久，发现着迄个病，啊，就无偌久啊，就死去啊。嘛，所以讲吼，伫这个中间，咱讲起来吼，讲这要讲缘，这是毋是吼？伊会受到伊的这个环保的问题无？完全吼，要讲起来，若讲全省的这个统计吼，是有增加无唔对，反正全省的这个死亡的这个癌症跩死亡率吼，感觉统计起来吼，我有加参考其他县市全省的这个。资料咱会当去看到的吼，确实是有增加无唔对，但是咱这个所在较严重，所以讲吼，这个咱是讲吼，就这个阶段来吼，我是讲希望啦吼，因为六轻吼是六轻的石化工业，确实对咱台湾的这个。经济确实帮助真大，但是咧，我希望讲伊会当讲吼，环保做好伊符合会当即个标准，啊，莫讲害着地方遮老百姓的即个人，啊，甲员工的即个生活、水生活甲因的健康，啊，会当讲吼，我这是我一上大的希望啦。啊，就是讲吼，要讲起来嘛，是应该因爱有迄责任嘛。是。伊要讲绿青嘛，应该也有即个责任来做一个工课，来讲吼，会当讲吼，互输一个伊做一个雇主，会当互遮员工会当平平安安，会当讲莫去染着病，啊，遮老百姓也莫讲吼，倒去。莫去讲吼，倒去染着病，爱当真正平安来过日子，安尼上重要尔啦。安尼吼，我是要讲起来吼，即摆着爱看恁遮专家学者，恁遮种少年的吼，多用心一点啦，来关心着即个地方的即个来老百姓。才有法度啦！啊，阮靠阮遮啊地方遮吼，根本吼，伊我嘛有发觉到，伊拢会，因一寡即个企业家吼，为着啊企业家，还是讲一个生意人吼，为着因个要趁钱吼，你甲看即摆台湾，你甲发现到即款。乌油的这工工课，你看实在是足严重个。你看这乌油啦，这什么叫做什么饮料啦吼，
啊，在饮料、食物，啊，即种食油吼，拢发生问题。你啊看，拢是无迄、那个无照迄个规矩来做，啊，拢安尼害着咱个在老百姓的即、這个啊身体健康，啊，伊拢无为着干呐，为着讲为着利益，安尼来做，拢就是害啊做到即款代志。安尼我感觉讲吼，应该的吼，恁少年人应该恁在。有需要爱徛出来，爱徛出来讲吼，替咱台湾吼来改善遮工课，啊嘛有需要讲吼，亲像讲即个食物的即问题吼，这是民生足重要的代志啊。即个工课吼，应该爱更加爱用心去甲伊监督啊。啊，政府吼，政府嘛爱有因政府嘛，应该爱有责任。你袂使讲完全拢替予生理人，政府嘛足重要的。所以讲吼，我是一只吼，要讲几句话讲吼，讲拜托讲吼，伊会当讲亲像讲啊，做台中火力发电厂吼，因拢是用迄、那个用因开钱火力发电厂。因迄是原来兄弟的迄个发电厂，因是开钱互百姓去设置个监测、监测个机构是拢完全因开钱，因台电开钱，啊，互民间去设置个，会去开钱去伊开钱，啊，才互你请即、這个。学者、专家，啊，搁会当讲来做这个工课，来监测的这个工课，你看人台中都会当来做。我们卖了六千，就是没有这样做，没有这样做，真的没有这样做，因都无透明化，因家己去做，家己去，啊，这安尼会当吼，咱老百姓吼，活了感觉讲吼。我是感觉讲真正恐惧啦，我是讲希望建议讲吼，伊会当比较到，伊六千会当比较到讲吼，伊台中火力发电因的做法，就是因开钱啊来啊，互民间去啊请这个专家学者来做这个监测的工作，安尼感觉有迄、那个。透明化，予咱老百姓嘛会当讲安心，啊嘛会当实实在在。我感觉讲因所做的吼，我感觉无，阮感觉足恐惧的。阮知老百姓感觉足恐惧的，但是拢今仔日若毋是讲恁在少年，恁有即个讲吼用心要出来讲要来关心咱地方啊，阮确实足可怜的，足悲哀的。因为安怎咧走，阮食吼。伊会用甲你用甲你分化，伊会甲你讲吼，你若要讲话，要讲伊的，讲因六亲的一寡，因无做了无好势的工课吼，伊就摕即个鞭头来甲你对嘴甲你踢掉的，因是安尼做，吼，因就是会安尼做，伊包括讲吼，像讲啊。这毋是讲我，这我所知影的讲吼，这毋是我来讲凊彩胡白讲的，这事实，因就是安尼来咧分化地方，变作煞拢行无路啊！遮有心要来为地方要安怎来啊、要来讲吼，要建议要提案，拢行无路，变作即款情形。所以讲吼，我拜托讲恁会当讲吼，做一寡，即嘛做一寡好代志啊，因为吼。因为吼，会当讲安尼来，甲深入去甲伊了解一下吼，啊，互伊会当讲即个因所做是毋是确实是毋是安尼，有照即个环保的即个咧做吼的标准无？做标准就好啊，莫讲做做甲讲零污染啊，这阮无甲要求讲吼，要搁做甲零污染，这是无可能啦。啊，因为吼，咱是。要讲像我，咱户口伫这庄仔头吼，有当要讲起来吼，
有人要讲起来吼，人讲，我伫这过程吼，我拄啊去甲为村民、为村民、甲村民甲争取一条1750万来予村民海域补偿、海域补偿。海域补偿是争取一条1750万，伊王永庆有一条1750万，予阮庄个海域补偿。过来，我阁去甲争取一条2000万、2000万。2000万是，因为吼，我是讲吼，都，阮迄个老前辈，反正我老前辈讲。阮这个庙吼，已经会老，爱搁重，爱做重建，所以我用这条钱，阮有三部落嘛，三个部落就是三姓、苦楚、甲中山，咱拄只有经过，迄个就是中，看王船的迄就是中山，这个苦楚分校这边，这就是苦楚，即摆因这两村。这两个部落已经成立一个中兴村、中兴村、中兴村，哦啊，所以讲，迄阵我这2000万来吼，是该三省，因为以人口数落去甲伊分吼，以人口数甲伊分三省分1000万，苦楚分500，中山分500。啊！我这1000万就安甲客放庙咧，就安甲客庙咧，就安放咧建庙、建庙吼，放建庙，即马才起，两年起两年起好啊！啊，这间庙，间庙起好，这边庙，起两年起好，嘿，安江。所以讲吼，伫迄个情形下，我为着这2000万吼，啊，偌可怜，你知道？这2000万我无甲分予村民吼。因为要起庙嘛，啊，我就甲放1000万，甲放庙咧，啊，无甲分予村民，啊，村民对我不满。因为苦楚甲中山因500分去分。啊，500，因为。因迄两庄啊，是毋是分予村民？因嘛放庙咧。啊，嘛放庙啊。因嘛放庙咧。因苦楚嘛是摕去起庙。苦楚甲中山拢去。啊，中山。摕去起活动中心，啊，佫买地，佫买国有地，佫买一块国有地，也佫有存钱呢。所以讲吼，因为吼，我所做的工课就是讲吼，袂要紧，只要做对这起了良心，啊，我做了有意义的代志，我就安甲做，我就安甲做。安尼结果，村民嘛有一寡爱钱的就爱吼，吼足不满的。啊，结果我着迄届着5个出来选啦，到迄届，搁我迄届着5个出来选，5个出来选，啊，着归用国开钱个啊。哦，迄阵都有利，哦，我乐庆呢有前途啊，啊，着过好啊，着开钱啊，着去买票啊，安尼啊。啊，我坚持，我着毋啊，我着毋。结果我差50票。差迄个最高的买票50票，我落选啦。我也袂要紧啊，我都下台啊，下台一直讲啊，我袂要紧啊。但是我嘛是还阁继续关心地方啊。我嘛还阁今仔日恁来听我咧讲话，恁就知讲我这20年来，还有咧关心地方无？恁互恁讲一公道话就好，莫讲啥，我这离开着。无咧做村长，到即阵已经着二十年咯。民国83年到即阵拄啊好二十年啊。所以讲吼，我是感觉拄只我有搁讲一句话，我搁重复嘛是讲心安理得啦，吼、哦、啊！感谢各位啦，吼、哦！感谢恁会当来甲阮关心阮地方，啊会当将即个工课，甲伊讲，会更加深入。去甲伊讲吼，啊，甲阮会当讲退阮，会当讲来出一口气，啊，互阮吼会当讲会当，互阮在啊在
所以乡民啊，莫讲干呐村民哦，这是整个的一个乡民的一个整体的一个，唔是干呐阮三省村尔哦，这是整个闽寮乡的这个问题咯。这我直接要甲深深的甲恁拜托，啊嘛深深甲恁谢多谢，甲恁谢多谢，互恁有这种的啊用心要来甲阮关心嘛，啊会当讲做一个较彻底的。去台搁深入去了解，讲我讲的遮是毋是讲吼有啥物款的所在？我相信也搁讲无够，也搁真侪，讲无够的嘛也真侪。我希望讲咱各位吼啊，搁较用心的，啊嘛会当讲从这个工课甲伊做起来嘛，会使做好的时嘛功德啦，嘛做功德啦，嘛会使讲。啊，恁少年人吼、哦，有这种的吼、哦，啊，这种的心用心，啊，就是救台湾啦，嘛是来讲救台湾啦，嘛当互因会当讲啊，将这个，互因，甲因监督，互因来做好，啊，搁会当讲经济，搁会当发展，啊，这哪有啥物？这就是吼、哦，啊，我深深的甲恁拜托啦，安尼啦吼，啊，这是我也感謝恁啦，吼，多謝恁啦。啊，恁有啥物，多謝有啥物講吼，要有需要我佫補充的，還是啥物哦？我想啊，你講較大聲，我耳光哦。我想要問一個，是你頭先有講過，講吼有遐少年人在六坑內底做食頭路，啊，六坑內了後，恁遮是有幾多人去遐食頭路？哈？你拍多少？